小组朝屋内丢了一颗震撼弹，瞬间两声巨响，刺眼亮光照亮整栋房子。震撼弹爆破瞬间，大批员警冲进房子里，发现屋内嫌犯已经被震撼弹吓到趴在地上不敢乱动。52岁的李姓嫌犯看到警察进门，想逃也逃不了，他是要头。员警在他家的房间里搜出许多安非他命和海洛因。这谁的啦？不是我的妹。他谁的妹？不知道了，我就冤枉冤枉的货，冤不过嘛。对啊，李姓嫌犯曾在逢甲商圈卖毒，被抓后搬回雾峰家，另起炉灶继续贩毒。认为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，竟心生歹念，撤回自己位于雾峰区老家，另起炉灶。以该处作为贩卖毒品的据点。嫌犯老家位在宁静社区，却经常有买毒卖毒的要角要头进进出出，反而引起注意。警方出动大批员警和霹雳小组，先包围他家，接着再丢震撼弹冲进屋内，顺利将李姓要头和另外3名要角抓住，以毒品罪嫌移送侦办。华视新闻双张之君台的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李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